主要是对面阵容比较恶心啊，就为了加里奥那个电刑，不至于。你的愚忠对我来说毫无意义。分心了，他妈的！他们活不长了。别蹭我经验，兄弟！我操，这波经验比较关键的。哇！你要闪，你他妈直接闪啊！磨刀石，坏了坏了坏了！我操，这个人好夸张啊！我操，只有傻瓜，他不闪，会为荣誉而献身。我靠，这真的是人吗？这个好夸张啊！不要妨碍我，他趁我经验就算了，不是他不趁我经验，我自己就把他杀了。我是呆逼，我是呆逼，这。这是正常的，能说出点话吗？怎么反倒我还被他骂了？不，这个人真的假的？这个区真的假的？两把瞄准人才。愚忠对我来说毫无意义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.速战速决吧。哎，心累的。我从不妥协。这两把牌的队友都好蠢。不是，只有傻瓜才会为荣。我靠，畜生！不是打野那个逼蹭我经验，我他妈老早六级把这个人反杀掉了。Oh!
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Shut down. 来换一波吧。 You have slain an enemy. You have been slain. 不要妨碍我。 游走于刀尖之上。 来了来，快了，你没发现？先推线为主啊！怎么？管了，我要先杀一个。 哎，我点蓝海挂，不小心挂上去了，我操！点错了，上一个差不多走了。速战速决吧！加连我已经肥起来了，妈，你们好恶心啊！ 有毒啊！不太正常，队友真的没有大师该有的水准。他们自己倒是觉得自己挺强的，这是很夸张。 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不要妨碍我。 You have slain an enemy. W 吧，憋一下，没有机会了，无处可藏。 战疗伤很高了。速战速决吧。 You have slain an enemy. 我从不妥协。在草里蹲我吗？ Oh.
换了是吧？我也有闪金吗？只有傻瓜才会为荣誉而献身。往这里勾。不够不够不够，你要打出一发平，就是远程 Q 了，你吃够尴尬的一批，就差那么点距离。敢受威风，游走于刀尖之上，万岁！双翅。无处可藏，没想到最呆的招丑人居然战绩这么好看，他妈纯恶心的。真的假的？就杀不了吗？炸裂！没视野打不完个毛啊，这波进草有点草率了。大没大的，哎，稻草人，我原谅你了，稻草人。Your team has destroyed a turret. 游走于刀尖之上。对我来说毫无意义。
感觉不一样，总觉得对面很菜。我操！我最讨厌卡莎这种蹦迪英雄了，我 W 到直接把我显形了。搞得我有时候很难操作。我看到了。游走于刀剑之上。站可以看，啊，你有毛病吧？我真的受不了了。小绿毛的，小绿毛一般不会错。好恶心的一把对局啊！速战速决吧！应该是小小加强，加强一点属性什么的，跟那个永恩差不多。永恩亚索，我操，这回你必须死啊！他们活不长了。WQ 起手，一窝，哟。你怎么追上我来了？跟我玩拉扯呢？只有傻瓜。我靠！哎，什么东西啊？他们一直烧我，我记得我走出他 Q 了呀。我操，好夸张啊，这个东西！选一血他就没了。不要妨碍我。
走于刀尖之上。失误了，没有打出 AQA。你的愚忠对我来说 ，Double kill，Double kill。如果是这种加连号的话，出野刃比较好，挡一个技能，挡一个技能就秒不掉了。这 W 起手巨恶心，就走吧，那就。他们活不长了。只有傻瓜才会为我而现。游走于刀尖之上。Your team has destroyed a turret.头大。我操！怎么差一点？
这个奶茶刀的手指盾。我从不妥协。他们活不长了。把那个液氮给破盾了，反正没什么用。